怎么说呢？因为我在澳洲待了36年嘛，啊，我是觉得跟那些留学的那些比啊，跟那些我是觉得你在那里生活了这么多年，你可以对一个国家它是怎么个运作，就它这个社会怎么运作，你可以有比较深刻的理解，你知道吧？啊，所以我是觉得，你像中国这些年呢，这30几年呢，我是觉得在制造业方面做得很好，就是它那个基本上我发现现在已经没有什么可以难得住中国了。就说你像前一阵子说中国有2个致命的短板，一个是航空发动机，一个是芯片。我看这2个航空发动机现在已经突破了嘛，说是美国后来不是伊隆马斯克他说美国那个 F119那个那个 F35那个发动机是吹牛的，说它那个推重比没有这么大。对，我也在网上看到的。结果发现中国呢猛追了30年，最后发现中国现在已经领先超过它了，超过它了。是。对，这是就是航空发动机，然后芯片好像这几年我看华为那个最近也在突破，好像马上也要出3纳米。我看现在基本上，如果这2个突破从制造业角度来讲，我觉得现在整个世界中国是无敌了，就是等于说，是吧？但是呢，你说这种情况，无敌的制造业再向全世界生产，但是你就发现老百姓还买不起自己产的东西，这就是一件，你不是觉得很有趣的一个现象吗？所以我是觉得中国政府应该可以做得更好一些，就是怎么让老百姓那个收入提高，然后我是觉得这是一个怎么说呢，一个双赢的角色吧。因为你看哈，我觉得今天的中国啊，我是觉得有点像美国，就是我不是从那个经济繁荣这方面说，我是从劳资关系那方面说哈，我是觉得很像美国的1930年的那会的情况，就是什么呢？因为美国它大概是1865年左右，它那个南北战争结束嘛，它结束完了以后，它也开始发展，像搞工业啊也开始发展了。然后，尤其是美国，而且它有个比较好的政策，它就是吸引全世界的移民嘛，去了很多人才，所以最后从1900年开始，它的工业也是很厉害，它突破。你好像它，洗衣机、冰箱、汽车，你像福特搞那个流水线生产，它就渐渐的那个所有的产品都就是这些高大上的产品都进入每家每户了。然后它整个20年代其实是美国一个非常黄金的年代，就它过得非常非常的好。结果呢，到1929年它就出问题了。他最后发现怎么回事呢？就是市面上产品很多，但是老百姓买不起。就是而且不光是德国不光是美国，好像整个是，当然别的国家还没资格谈了。你像欧洲其实也遇到了相似的问题，所以后来我就想这个问题。其实他当年你看马克思他写那个《资本论》的时候啊，其实那个年代的那个西方那个制度它是有问题的。它有什么问题呢？其实它的分配是出问题了。它就是出问题，就是变成什么呢？就是工人其实是有需求的，老百姓是有需求的，他也能产出来，但最后它造成一个什么情况呢？你还老板会把牛奶倒掉，他也不卖给你，为什么呢？因为你穷人你买不起，对不对啊？所以我后来我想，其实他从1865年到大概是有个那么个60年左右的发展吧。其实你像中国从1978年改革开放吧，到今天也有将近50年不到吧，40几年的发展。你发展到今天，我是觉得其实现在也开始慢慢出现这种问题了，就是你这个社会分配，你应该慎重思考，就是当年人家。西方国家，因为其实说穿了，大家都是走的市场经济这条路嘛。那么你走市场经济这条路，你到了一定的阶段，你会碰到的问题，它一定会都出现。那么人家是怎么解决这个问题的？我是觉得，你好像当初美国，他1930年的时候，他是搞了个罗斯福新政，他是怎么搞的呢？他其实人家就看出问题来了，就是。工人的收入不够，他其实就是第一次分配是不对的，就是说老板拿的太多了，工人拿的太少了。那么这种就造成什么情况呢？你初一看老板是爽啊，我给你工人给的少，我拿的多啊。但是呢，你再一看，并不是这么回事啊。因为什么？工人拿的少，就表示因为工人毕竟是占大多数嘛，工薪阶层。那么普罗大众拿的少，你老板的产品你卖给谁啊？
你老板的产品你卖不出去以后，那么你倒过来你就反噬你老板，对不对啊？那么最后你生产也不行了，那最后你又开始裁员，那不就变成一个恶性循环了吗？所以说这个其实就是一个合理的分配，就是我打个比方，就是叫个黄金比例吧，就是有一个，那么这个肯定是很重要的，就是他一定要达到一种双赢嘛，就是工人他要有一个体面的工资，他才能去消费，他能消费了呢，你的老板的产品才卖得出去，这样子他当然这个是很粗，就是很粗的，我们这么讲了。当然，它后面还有当然这个市场经济没有这么简单了，对不对？对。但是你第一步，你首先这个第一次分配，你首先要相对要公平一点，对不对啊？公平了，它整个它才能够扭转那个就是这个恶性循环这个趋势嘛。所以我是觉得美国它当初它就是做得很好，人家就发现了这个问题，所以他最后你看他最后后来当然后来打二战了。但是他二战打完以后，他整个经济他有一段黄金时期，就是50、60年代，他是那个经济是在飞速发展的。然后到了1970年代初吧，然后他有个那个中东石油危机，然后最后他他发现他也出问题了。他好像他出了有几个问题吧，一个是他那个石油危机，另外一个就怎么说，他那个美元跟那个黄金挂钩，他发现这个其实也。因为他最后，因为你像日本啊、欧洲向他出口了好多，他美元就大量的流失，所以最后他大概他自己也发现问题了，他那个美元大概跟那个黄金是没有办法再挂钩了，没办法挂钩。其实他也很聪明啊，美国他就想了一个办法，他干脆跟石油挂钩，他就是说，他就是等于什么东西，他等于还是继续维持他那个美元的霸权，他跟石油挂钩，所以说他现在他可以。他靠不断的印美元，他还是依然能够让这个市场这么运作起来。但是后来我发现他还有一个问题，就是他后来你看，我去澳洲的时候是80年代末，你知道吧？因为当时呢，我正好经历了澳洲，它叫一个什么东西呢？叫个微观经济改革。我当初很奇怪，他为什么做这次微观经济改革？因为当初我去澳洲的时候，我还曾经在工厂做过，就是我进的是一家面包厂，知道吧？然后在工厂做的时候呢，我就发现人家他就是有个工会，他就是愿意让那个，就是所有的工人，你只要去了工厂，你就能够参加工会。然后后来我就发现，他这个工会其实有一个很高明的之处，它叫行业工会。我不晓得你们德国是不是这个情况啊？也有。它行业工会它有一个什么好处呢？就是刚才我讲的那个，你让老板给工人加工资，那么就会出现一个很大的一个问题，为什么呢？我打个比方，你造杯子或者你是做衣服，那这个市面上老板很多啊。如果我给工人加工资，你不给工人加工资，那我这个就玩不下去了，对不对啊？那么因为我肯定竞争不过你啊，你的产品你的那个价格肯定比我的有竞争力，那我竞争不过去了怎么办？所以他当初他搞那个行业工会，其实罗斯福他那个是很聪明的，他就是说什么东西呢？我不在这个。就是所有的老板，你只要是做衣服的，对不起，同样一个工会，那么同一个工会就出现什么状况呢？我们不压榨工人的工资，就是说大家拿一样的工资，那么我要比什么呢？我比我们管理水平，比你怎么，就是在同样工资的情况下，我怎么把管理的好，我怎么把把我的那个成本压下来，他是比这个，他不是去比工人的工资，对不对啊？然后后来呢，就是那个是80年代末，当时我就对他们这个，我是觉得他们很聪明做的，他只有这样，他才能够确保，因为他们每年工会，他每年到了一个时候，他就会跟老板去谈，就是说，通货膨胀好像3%，对不起，你给工人的工资，你不能低于3%吧，起码要加，对不对啊？那么老板也没办法，这种情况反正。他其实雇主他也有一个联盟，他们其实是两帮，他们是互相谈，那么就谈一个价格，那么有的时候他也谈不拢，对不对啊？他也是谈不拢嘛，那就罢工。但是我发现他们也有个很聪明的一个机制，他不会让你无限期的罢工下去，他有一个叫什么东西啊？有一个叫劳资，我不晓得这个中文叫什么，就是叫相当于一个劳资协调委员会吧，就是政府它有个这个部门。就说你一旦罢工一个3、5天，一旦解决不了问题，他会介入，就是把你那个工会方跟你那个资方跟劳方吧，就
叫到一起，叫到政府那里去谈，然后政府就告诉你，好像你打个比方，你工会要5%的加薪，老板说我只能给你2.5%，那么最后到了政府呢，政府就告诉你，对不起，我们就给一个大家都能接受的，就3.5折中，你就不能再谈了。就是这个是我的，你老板不同意也得同意，你工会不同意也得同意。这一套呢，与德国也非常像，非常像。对，我觉得这个就是它的底层。为什么西方它能够，就是它这个经济它能够稳步增长，它不会那个出现像中国这种，这几年工资高，过几年工资又一下又跌下去了，他们不会出现这种情况。所以他们就是一种很稳的一种状况，是吧？所以我是觉得这个是人家做的很聪明的一点。还有一点呢，就是你好像说，好像从90年代开始，其实西方它进行一种叫全球化吧，然后它把很多制造业它放弃了。当时澳洲也出现了这种一个情况，就是他把那个制造业放弃了。我当时我也不能理解，我说他为什么放弃？尤其是像纺织业呀，很多那种就是低端，他们认为比较低端的制造业，劳动密集型的那种。劳动密集型，他们放弃了。但他放弃，他不是，其实人家西方人还是很聪明，他做的。他放弃，他不是说是因为好像我就放任了，就让那些工人就失业，待在家里面。他不是这么做的。他是怎么做呢？我是发现他是做了几点很好。他第一点，他其实他是做了几点什么事情呢？他就是往服务业。他就是把那个服务业它人为的加大，然后我们今天理解的服务业是什么呢？好像我们认为旅游呀，像那些是吧？但是其实不是，它西方的服务业它是医疗、教育、金融，它是这方面，尤其是它那个金融，我就特别想谈的一点就是，它就是我记得我刚去的时候，我们是有个老板是强制给我们叫公积金，就是叫你的退休金是你工资的3%。我当时去的时候啊，后来他就强制老板一点点往上加到6%，加到9%，加到10%。今天呢，30年以后他已经加到12.5%了。其实他加这个，我后来明白，他其实他是养了一批什么人呢？养了一批金融的人，他就是很多基金，就是有很多。退休基金，你像澳大利亚，它大概有10几个基金吧，市面上，就你可以自己选，就是你只要是找到一份工作，你可以告诉老板你要哪一个基金，他把你的退休金那部分放到那个基金里面去，然后那个基金呢，它就是每年就收你的手续费，一般是1%几吧。你好像现在我的退休基金已经到了差不多30万澳元了吧，累积到就是这么多年存下来。你想想1%也是很厉害的，一年呢。你可见这个里面，我的意思就是，这个里面他可以雇多少金融的人才，就是管理这些基金的人才啊。他靠这个收这个钱，然后他们其实他们玩得很聪明，然后他这个基金呢，他拿着你呢，他也不会让你吃亏，对不对啊？所以他一般他怎么做呢？他就投到股市里面去了。他就去到股市去赚钱，所以政府的责任是什么呢？他一定要保他那个股市，他不会让他那个股市倒退啊，或者是赔钱呢，他不会。所以他整个政府其实他们是一条心的，就干这些事情啊。所以他们做得很聪明，他就把所以这样子，其实他所谓的金融，他其实主要是靠这个，他也就是靠赚自己人这点钱，就把那个各个基金啊，他就是赚老百姓的这个钱。最后他也就养了一大批这个金融人才吧。反正你要是觉得你要是从严格的意义上，金融它本身它是不创造财富的。但是呢，它从社会分配的角度呢，它这部分人他拿到高薪以后呢，他算是专业人才，他算是高薪人才，他们可以到社会上去消费了，他拿了这个钱，对不对啊？这个是金融是一块，还有一个就是医疗。我发现他们这个西方这个医疗，我一开始我是觉得它是不如中国的。我刚去澳洲的时候啊，我觉得它没有效率，这是我的第一感觉。就好像你一点小病啊什么东西的，你是进不了医院的，因为西方它是没有。我不晓得你们德国的情况哈，澳洲它是只有去看那个我们叫那个GP 叫 General Practice， 就是家庭医生嘛，应该叫。
对，德国也一样。也是家庭医对生。对，嗯，然后到了家庭医生那里呢，他治不了的病，然后他才告诉你对去对对专科医生那里。他才给你介绍对吧到专科，然后专科呢治不了，他才给你往医院送。其实医院是基本上是治那些特别大的病，或者动手术，动手术，对，大的手术，是，一般的你是进不了医院的。对，对，所以但是他这一套呢，你初看是没有效率，就是怎么说呢？一般你说你有个稍微严重点的病也不行，你也要先到他那里去，先到他那个 GP 那里，然后 GP 呢，他一般他是怎么回事呢？他给你去验个血，验个尿，做个 CT，他总归就是这些，然后这些呢，一般又好几天。然后好几天呢，他那个 CT 呢，他那个验血验尿那个单呢，又回到这个专科医生这里了。然后你还要再去一趟那个专科医生这里，那么就等于你一个小病，你一般就跑好几趟他这个家庭医生这里了。所以你不像中国是一条龙服务啊，你一去医院，他马上给你一天之内他可以全给你解决了。这个中国这个效率是高，但是你要是从创造就业，从这个方面角度讲，那中国这个就未必比得上人家了。为什么？他一个家庭医生，首先他要雇一个那个秘书，也不叫秘书吧，就是接电话那个什么。澳洲 assistant， 对，他一般像澳洲，他现在是搞成那种医生助理，叫医生助理，对。然后他一般呢，他们也挺高明的，他一般现在是3、4个医生，他搞成一个叫小的 clinic。小的那种诊所，然后他们共同就雇那么2、3个助理，然后他这样呢，他就有什么好处呢？他把市面上的那个，把市面上的房产也租出去了，而且他那个租金还非常好，他租给这些小医生的那个，租给医生像牙医啊，租给这些专科的这些家庭医生，他一般给的租金都很高，而且非常的稳定，这种啊，他就是对整个房地产市场是很有好处的。同时呢，他这个效率不高，你看他是效率不高，结果他搞了一大堆什么人啊，验血的、验尿的、做 CT 的，他全是在市面上都是你可以单独去开的。所以当初我有一个朋友，他是个北京人嘛，他当初他也是刚去澳洲的时候是在服装厂做，但他其实他本身他水平是很高的，他本身是大学讲师那种的吧，结果后来澳洲就把那个服装那个就放弃了。放弃了以后呢，人家政府就很聪明，他就叫他说你可以去我们澳洲有一种叫技术学校，我不知道你们德国有没有，它叫 TAFE， 它叫 TAFE， 其实就是技能学校，就是你可以去学，就相当于国内的中专之类的吧，我是觉得，就你可以学一些技能，你像管道工、电工，你包括你像那个做拍 X 光的、做 CT 的。这些你都可以到那里去学，然后呢，那个政府就建议他说，就给了他一笔钱，就说我们现在服装业就没有了，知道吧？但没有了呢，他就建议他说，你可以去那个技术学校学一些这种东西。他学完了以后呢，你就可以自己去开一个这种，这种我打个比方，照 X 光的，或者是这种做 CT 的这种，或者是他有做 CT 的，他会雇这些人。就是你只要懂操作那些仪器，懂什么就可以了。然后这样呢，我的意思就是呢，它其实是把这部分流水线的功能，就是怎么说，它就是相当于就往这个服务业，就往医疗服务业这方面转了。它转了以后，它的好处是什么呢？这部分人工资就涨上去了。然后它还有一个就是我说的就是，托儿，就是幼儿，还有那个幼儿园，包括那个托儿所。他澳洲，你看他其实他也做得很没有效率啊，他每个托儿所他一般就是很严格限制啊，你一个阿姨你只能管几个孩子，然后政府就全部给补贴，就是给那个幼儿补贴，就是你只要父母亲去上班的，你把孩子给他，基本上你只要是有夫妻双方有一方不工作，基本上就是免费的。然后他就是等于说是他在教育方面，他等于说也就是怎么说呢？他其实你说他没效率，他们是没有效率啊。你看他小学他一个班15个学生，但是他的目的是什么？他目的是希望能够多招点老师吧，我是觉得是这么理解他了吧？他是等于说是，就是他把那个就业，他就往这方面就把那部分低端的就业，他就往高端方面转了。
所以这就是他后来90年代他做的所谓的微观经济改革吧。他的目的就很明确，我就是怎么提高老百姓的收入。所以我是觉得澳洲是做得很成功的。他成功到什么程度呢？他现在基本上我发现低薪的工作已经很少了，你基本上见不到什么低薪的工作。你哪怕你好像房屋装修啊这些啊，都是他们一天大概工资大概都是有300到400澳元一天的工资吧，就做这些活的，反正就是他们，我的意思就是说，人家这方面做的真的是很成功，就是他怎么，首先第一个怎么说呢？怎么让老板给员工开高工资，同时怎么把那个他认为是劳动密集型的产业，他推给了第三世界，他自己不做了，但是他又能够同时确保他自己呢，他就业率很好。你看整个美国，我不知道你欧洲的情况哈，澳大利亚，你像他现在失业率只有4%，美国好像也是这个水平吧？它基本上是属于一种全民就业。它全民就业，它是在这种什么基础上实现呢？它在一种放弃制造业的基础上，它能实现全民就业，这个它其实是做得很了不起的。当然，美国你说它有它美元那个霸权，这个我们不说哈，它确实可以靠印钞票去抢全世界。但是澳洲它也有它的优点嘛，澳洲它有资源，就是它有铁矿石啊、煤炭呐、那个天然气啊，它还有它的你像农产品啊，它的那个牛羊肉啊、羊毛啊，它那些，包括它的旅游，它有它的那个特点。但是我要说的是，其实资源丰富的国家也很多啊。你看我们中国北方的那个蒙古，也是个资源很丰富啊，它只有300万人吧，只有澳洲人口的1/10。但是它也是一个畜牧业大国，它同时也是一个好像煤矿啊、铜矿，它也是个矿业大国，但是它老百姓就过得很不好，这就是我后面我想讲的一点，你真不要小看那个盎格鲁撒克逊人，就是我说的那个英语系的这几个国家，他这个其实是很聪明的，他们叫五眼联盟也好吧，你叫这几个，一个美国、英国。加拿大、澳大利亚跟新西兰这几个国家，其实他们之间它是有默契的。他怎么干呢？我发现美国怎么干，澳洲学得非常快。就是你包括他从90年代搞微观经济改革啊，他搞工会啊，搞这一套，他其实都是从美国那学来的。就是人家他那个小国，他有他的特点，我不知道他们之间是不是私底下有什么默契还是什么，反正他把美国那套学的，英国那套他学得非常非常的好，就是说吧。所以他那个人均收入现在澳大利亚也是很高，他基本上差不多6万多7万美元人均吧。就是说，我是觉得他主要是他这个政府的运作方面他做得非常好。你包括我后面还想讲的一个，就是我父母亲的那个养老的问题，我是觉得这点是中国今天是刻不容缓了，我是觉得一定要做的事情。为什么？我是觉得你这个社会你要想运转得好啊。你那个财富一定要尽量的要均匀，尤其是你像那个养老这一块，你老人大家都不上班了，你不应该再把人分成3、6、9等，你搞的那个，就是你像农村的老人，好像基本上就是0吧，是100块还是100多块，对，100多块是吧？然后高的那些呢，1万2万都有，1万2万、2万多3万的都有。这个我是觉得这点差别太大了，差别太大，这个就造成一种什么情况呢？就是什么情况呢？你像中国这个情况，老人其实在农村是占大多数啊，结果这部分人他就没有消费力，他没有消费力的话，其实我是觉得对你的工业生产也是极大的那种打击，所以这就造成中国是一种什么情况呢？我的产品我一定要出口，因为什么？我本地我卖不出去，内需不足。内需不足的情况，我就以老人就举个例子哈，你看老人这一块，农村老人一定是占绝大多数的在中国，对不对啊？如果中国有4亿老人的话，起码有3亿在农村。所以我也想到，如果是农村的老人，他每个月有1000块钱。那就不得了了，这就是我想讲的。你这1000块钱呢，你不难，你好像我父母的这种啊，他们一个月大概是1万块钱。
那么这10000块钱，我是觉得，当然你也不能把它搞成1000，我觉得你一下这么来也不行。你可以，我是觉得，作为老人来讲，你6000已经绰绰有余了，超过6000的那部分呢是不应该再拿了，应该把它切掉，拿去分给农村的老人。